太子算计我没了清白后退婚，我扭头嫁给二皇子。后来他跪在我面前，诡异，我错了，求你看看我吧！滚！看你，我怕脏眼睛。赵氏女为宜，言行有亏，德不配位。即日起撤去先帝所赐婚约，钦此。臣女领旨。殿下，您快让表姐起来吧。下这么大的雨，表姐身子骨向来弱，万一这肚子里真怀着那个人的孩子，可怎么受得住啊？走。曾经视我如宝，如今弃之如尘埃。原来一切都是假的，怎么会这样？那个畜生到底是谁？北院那边干净的像是被刻意抹过，查不到的。那夜我被人下药，神志根本不清楚，我连那个侮辱我的人长什么模样都没看清。可太子殿下他算准了时机，我醒来时男人不见了，他却正好带着满京城的权贵围在门口。赵唯一，你不知廉耻，败坏赵家门风！你可知罪？镇国公府世代忠良，怎么就养出你这么个不知廉耻的东西？平日里端着一副清高的郡主架子，原来背地里这么放浪，真是笑死人了。亏得太子殿下以前把他捧在手心里，真是瞎了眼。换作是我，早就找根绳子吊死了，哪还有脸来见人？他们根本不给我辩解的机会。这些是以前那些所谓的好友送来的，断怕绝交，还让人传话，说让您为了皇室颜面，早点去死。让我去死？我赵唯一的脸皮比城墙还厚，任由他们磨碎了牙根，费尽唇舌，我偏要在这京城苟且偷生。郡主，这小产之后的亏乏最是难补。老朽虽开了方子，但您若是心火过旺，忧思过重，这身子恐怕是要毁了。我明白，劳烦大夫。大夫您慢走。归一，大哥回信了吗？那父亲呢？父亲那边可有只言片语传回来？父亲也没回信。京城大乱，我被退婚，赵家名声扫地，他们竟然一点消息都没有。事情绝不会那么简单。归一，这封信你亲自走一趟，大张旗鼓的走明路送出去。是，奴婢明白。这2封按托顶尖镖局，最后1封走赵家密线，勿令东宫皇室察觉。郡主，您在信内明问安康，暗语才是关键。切主父兄勿归京，京城已是死地，手握兵权，我自可支撑。郡主，不好了，姑奶奶李夫人回来了！她竟有颜面归来。傅临行主我，有事可寻其亲内，孰料他竟与外人合谋，与我致命一击。凭李威廉那点脑子，此等毒计，非其母莫属。尔等狗奴，竟敢拦我！我回自己家，轮得到你们指手画脚？回自家？李夫人健忘，此乃赵府，是你的娘家。赵唯一，你父当年亲口言明，这赵家永远是我的家。那是以前。现在赵家我说了算。你放肆！8岁丧母，9岁长府，父兄戍边卫国，我在京周旋东宫筹措军需，赵家上下久以为我是从。早先是看在父亲的面子上，我才敬你3分。你还真以为你能在这儿当家做主？你一介失身败德，为世人所唾的不洁之妇，凭何执掌赵家？竟有颜面在此发号施令！我不接。李威廉不明不白跟着太子，连个正经名分都没有，他又算什么东西？你住嘴！威廉那是……还有，你西郊庄子私藏的男子，算什么？你夫君若知晓，作何感想？要不要我带你好心告知于他？你竟然……你那些龌龊事儿，我本不屑智慧。你若执意计较，我一击便可置你于死地。那是以前，如今太子亲口说
要立我家威灵为太子妃。至于你，这辈子能不能嫁出去都难说。太子妃，那你可得让李威廉把位子抓稳了，别到时船翻了，摔个粉身碎骨。只要有我在，李威廉这辈子都别想坐上太子妃的位子，侧妃他都够不着。送李夫人离开。赵维喜，你敢！我这赵府的大门容不下算计亲侄女的小人。送客。赵唯一，你给我等着，这笔账咱们没完！等着？可笑，我岂会坐以待毙，任你宰割？贺姑娘，此乃薄礼，内中消息定能助你得偿所愿，稳登太子妃之位。无功不受禄，郡主大费周折约我出来，到底想要什么？我要你手里的一家医馆。郡主真会做买卖，一家小医馆与太子妃名分和拉日母仪天下之位相较，此账世人皆知。贺姑娘以为如何？郡主所言甚是，成交。郡主，发生这种事，你心里难道就不恨吗？我岂有不恨？我恨毒了算计我的太子李威廉、李夫人，他日必让他们死无葬身之地。见过二皇子。郡主不必多礼，请坐。二皇子今日相邀，我便知报仇雪恨之机已至。郡主此言何意？哼，世人皆传二皇子温厚周全，然殿下杀人一击毙命，比太子的狠厉有过之而无不及。郡主好眼力。昔日你为太子之敌，我为太子之盾，我护他算计于你，你亦曾百般针对我，然此皆为过往。今我二人约为同盟，我助你扳倒东宫，你助我报仇雪恨。得郡主孝助，如虎添翼。郡主想要什么？我要父兄活，待二皇子大业成，允我们离开京城，归隐田园。归隐？京城不好吗？京城好吗？人心隔肚皮，为了权势，什么都可以舍弃。这京城当真好吗？或许并不是人人都如太子那般凉薄。殿下所言甚是。二皇子，既然是盟友，我再送你一份投名状。请讲。太子手里藏着一支15人的暗卫队，个个武艺超级，领头人就是他身边的侍卫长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还有，汇泉楼是他的产业。二皇子，太子的武功17招39招有致命破绽，投名礼已经送上，只要你野心够大，这一次太子在劫难逃。赵唯一，你当真没有信？殿下这是做什么？你怎么可以把我的秘密告诉别人？这些秘密，昔日能保你命，今日便能送你死。你竟然如此狠毒！那你呢？当时算计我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，我可能根本熬不下去，直接投敌自尽？你不是好好活着吗？你根本不会寻死。你很了解我，所以算计起来的时候无所顾忌。你先放弃了我，你毁了我一生。你和李威廉不清不楚，还违背了当初承诺。姑那是怎么？只许你州官放火，不许我百姓点灯？太子殿下，你别忘记了，我不单单是你的未婚妻，我还救过你。寒冬腊月的天，把你从池子里捞起来，还落下病根。你说会一生一世记住我的恩情，这辈子不会负我，可欺我最狠、伤我最深的人却是你。你有什么资格来质问我？你有什么颜面再踏进赵府？我得不到的，李威廉也休想得到。别说太子妃，就是侧妃，他也休想。唯一，你听姑解释，姑并非真的想毁了你，姑只是……不必说了，恭送太子殿下。你，赵唯一，你这是在逼姑，你非要这样逼姑吗？是，我再告诉殿下，今日起，我赵唯一与您一刀两断，从此各不相干。
他日刀剑相放时，我不会留情，你也不必手软。情今日散，义今日断。这虚情假意的泪水虽然费神，但对着他那种人还真是好用。速将公文送交诸位御史，告知李大人的胃口远超陛下所想。属下领命。微臣弹劾礼部侍郎李大人贪赃枉法、徇私敛财，罪证确凿，请陛下圣裁。赵唯一，你好狠毒的心，那可是你姑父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害他？害他？李夫人休要胡言，他自身贪赃枉法，罪证确凿，还没进诏狱就全招了，这种懦夫贪官何须我害？抄家罢官，你这是要逼死我们李家！抄家罢官已是皇恩凹耗，李家如今这般，李威廉别说嫁入东宫，连小官小吏都嫌他晦气。赵唯一，他可是你嫡亲长辈。长辈，李夫人，你也别忘了，我父兄虽不在京城，我好歹还是先帝御笔亲封的郡主。往规矩上说，你见了我还得下跪行礼呢。表姐，你一定要做得这么绝吗？李威廉，你这副样子，莫非是珠胎暗结，怀了太子的骨血？表姐，即便你是郡主，三纲五常还是要讲一讲的吧。我母亲可是你亲姑母。三纲五常，皇后娘娘的母亲英国公夫人进宫见皇后娘娘，贵妇。说不出来了，在这赵府门前跟我谈尊卑，你还没那个资格。表姐，你变了，变得如此刻薄。李姑娘，那日你的茶害我名声尽毁，我错信了你，我认栽。我一直以为你是聪明人，经历了下药栽赃陷害，我们就已经撕破脸，老死不相往来。你来我赵府门口惺惺作态，不觉得丢人现眼吗？还有你拖着肚子做什么？是有了太子的孩子吗？但太子妃、侧妃都定下了呢。请问太子许了你什么位分？赵姑娘把所有罪责都推我头上，不觉得可笑？那日的茶是我冲透不假，可也经了太子之手，亦是你自己心甘情愿吃下去的。你不敢去怨太子，把怒火全撒我身上，是欺我身份，不及你高贵。欺你又如何？赵唯一，你疯了！你敢伤我，我腹中可是太子骨血！太子骨血？你真当这是免死金牌？李威廉，你未免自视甚高，未降生的孩子一文不值，能否顺利生下来，全看你有没有命。赵李两家犹如此掺，至此断交，再不相往来。郡主，那对母女疯了，竟在赵府门口闹这种没脸的事儿，尤其是李威廉的肚子，不过是惺惺作态罢了。可奴婢瞧着，李威廉是有备而来，他当然有备而来，怀了身孕不敢去太子府和宫里，知道赵府门口全是眼线，故意闹大让京城皆知，逼太子给他名分。那他岂不是算计成了？成了，京城世家嫡女岂有愚钝之辈？贺知陵空许医馆，却不留一医一药，此乃算计。李威廉竟以为闹一场便可母凭子贵，太子难道会不管他的骨肉？太子凉薄自私，他如今为了拉拢丞相府，绝不会让李威廉这个庶子生在贺知陵的嫡子前头。李威廉自以为聪明，最后万般所求，到头来也不过是黄粱一梦。郡主，医馆到了。二皇子，您怎么在这里？别在那儿愣着了，你阿兄在里面，进去看看他吧。我大哥，他竟真的……多谢二皇子为臣女周旋，这份恩情赵唯一记下了。大哥，你怎么伤成这样？严重吗？是不是为了回京才……小伤，死不了。咱们家的喵喵终于是长大了，都会谋划这种地方了。都多大了？大哥还当着外人的面喊我喵喵。我已非当年追你数十里，阻你从军的稚女。大哥，你缘何此时归来？我寄出的数封书信，你竟一封未收。信我收到了。既然收到了，你为何还要自投罗网？
不放心你。苗苗，这些日子你是委屈了。大哥，这点委屈跟我这条命比起来真的不算什么。可你知不知道，你是三军主帅，无诏回京是死罪。只要能看你一眼，若是被东宫的人或者御史台察觉，赵家就彻底完了。大哥，你告诉我，你打算什么时候走？随时可走，我就是不放心你。苗苗，你记住，不论什么时候，在我和父亲心里，你都是最重要的，别委屈自己。与我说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李威廉跑茶，茶杯边缘抹了药，太子又往茶里添了其他东西，是我有眼无珠，错信了他们。畜生，他们竟然联手！是我有眼无珠，活该。当时我真的一点防备都没有。那个男人是谁我不知晓，我派人去查过，毫无痕迹，一切都被抹得干干净净。太子，他竟敢做得如此绝！我当时气狠了，忙着调查真相，忘记服用避子药。得知有孕时，退婚的圣旨已经下了。那孩子？孩子是退婚那日没有的。身子可养好了？养好了。大哥，你不必替我难过，我没那么脆弱。苗苗，大哥定会为你讨回公道。好，但我更想亲手送他们下地狱。二皇子，你有过身孕？是一个孽种，不提也罢。你想找到那个男人吗？是，做梦都想。找到以后呢？你想怎么做？杀了他。我至今想不通，何人能在戒备森严的北院随意出入？侍卫全是死人，太子与李威廉安排的接应者又都去了何处？或许有些真相远比你看到的更复杂。郡主，郡主，不好了，出大变故了！慌什么？慢慢说。全城戒备，不让任何人出城了。是冲着我大哥来的。皇上诏令吗？是皇上的朱笔谕令，说是京中有叛贼潜入，全城大搜。我早该看透，太子就算计我，可他若真心待李威廉，何至于不给位分？他对我并非无情，却偏偏狠心毁我清白。我竟将圣上抛之脑后，先帝信重赵家，可如今的皇帝无时无刻都忌惮我父兄，世人只知虎威将军不识当朝天子，这不是功高经主是什么？赵家只我与父兄三人，父兄重情，我这唯一的软肋若在京城出事，定会有人冒险回京。无诏离营，按律当斩。何止当斩，这分明是精心设下的陷阱。他要借这盆脏水让我赵家抄家灭族。传令下去，不惜一切代价送大哥离京。唯仪，你冷静。我怎么冷静？那是我大哥。赵唯仪，你现在最好是什么都不要做，暗桩更是一处动不得。那么多眼睛盯着你，动便是粉身碎骨。你若是信我，让我派人送你大哥出京。你凭什么帮我？这可是谋逆的大罪。需要我付出什么代价？都火烧眉毛了，你还能想到这些？不愧是你赵维熙，无功不受禄，没人会无缘无故以命相搏，除非是至亲至爱。二皇子，你要的代价，我赵家付得起吗？我已到成亲年纪，还没有定下皇子妃。天下是在开玩笑吗？我已是残花败柳，京城人人皆知，我配不上你。配不配得上，我说了算。我说你配，这大梁便无人敢说不配。皇上不会同意的。太子娶文臣千金，我娶武将嫡女，刚好可以打成平手。父皇会同意。母妃外家本就与皇后势均力敌，你嫁我便是父皇最乐见的制衡。郡主，留给你考虑的时间不多了。成交。郡主，这偏僻院落荒废许久，您倒是好兴致，选在这儿消遣。不过是出来透透气，没想到惊动了大统领。哼，搜！每一寸地皮都给我翻过来，尤其是医馆隔壁这间。
郡主好手段啊！消息传得这么快，人挪得这么利索。大人在说什么？本郡主不懂。郡主还是主动把人交出来的好，到时在皇上面前，您还能求求情。教人求情，大统领未免可笑。既然郡主不见棺材不掉泪，那就请郡主进宫，亲自去跟皇上说个明白吧。郡主，您已站了2个时辰，陛下仍在忙碌，还请再撑片刻。无妨，公公自去忙便是。郡主，皇上宣您进去。臣女赵唯一，见过皇上。程仪，起来吧。朕记得你的名字是先帝亲赐，宜家一世又与你小名同音，是个好名字。谢皇上挂见。程仪，听说虎威将军回京了。谁说的？皇上，我大哥回京了，他人现在何处？大哥离京时，我才10岁，如今我都16，快6年了，也不知大哥见到我能不能认出我。程仪，你当真不知，禁卫军已在京郊见到虎威将军的亲随。大哥若回京，定会先回赵府。陛下莫打笑臣女。是啊，朕也好些年未召见你父亲了。朕这便下旨，宣他们回京述职，让你们一家子团聚。谢皇上隆恩。想用这种小恩小惠来诈我，想让我感激涕零之下把大哥藏身之处抖出来。皇上，你也太小瞧赵家的女儿了。这世上的姑娘可不全是见识短浅，能被这点画大饼的好处哄得晕头胀相的蠢货。罢了，退下吧。是，臣女告退。程仪郡主，皇后娘娘在未央宫候着呢，随咱家走一趟吧。好一手两面算计，厌我失了清白不配太子，却死咬着赵家兵权不放。程仪，太子政策妃人选已定，只供于良娣一位。本宫念赵家旧功，不忍你流落他乡，便替你做主。皇后娘娘厚爱，臣女消受不起。皇后娘娘，臣女残花败柳，配不上太子殿下，更不能让殿下因为臣女成为他人茶余饭后的萧草。殿下是天上的皎皎明月，臣女是地上脏污尘埃。既然是尘埃，岂敢妄想星辰？我又不是脑子坏了，好不容易才从太子那个火坑里爬出来，怎么可能再主动跳回去？更何况我与二皇子的合作才刚刚开始，桥还没过完就开始拆桥，我赵唯一还没嫌命长，还没想死得这么快。哼，你拿教什么？你以为本宫看得上你这脏眼玩意儿？给本宫滚出去！臣女告退。看不上我就好，我还真怕你突然转了性，真的看上我这赵家的人。一边是薄情算计的旧人，一边是城府难测的盟友，这种权力斗争的漩涡，我可一点都不想参与。唯一，你……程仪郡主走得这般匆忙，父皇新降的圣旨，你还没领旨谢安。这是父皇给你我的赐婚圣旨，从此你就是我君望的皇子妃了。君望，你找死！大哥，既然你护不住他，就别怪弟弟伸手来接。你不找死，君望！争风吃醋，真是可笑。一人毁我清誉，一人贪我家事，打，往死里打。君望，你若真有能耐，今日便打死太子，也免我日后亲自动手。皇上有旨，命太子与二皇子即刻住手，即刻进宫回话。程仪郡主，圣旨拿好。赵唯一，你竟敢真的嫁给他！太子殿下，这深情模样装给谁看？你亲手退婚，还想我为你守节？
我没心思同你们争锋纠缠，只想知道大哥是否平安出城。郡主，宫中来报，太子与二皇子皆被陛下责罚，责罚不轻不重，如今满城皆知，全京城都晓得两位皇子为你在宫门大打出手。皇上这一手玩得漂亮，罚而不重，却借着众人的口，不着痕迹地坏了两人的名声。奴婢不明白，郡主，闹到这份上，您说皇上心里到底更属意哪位皇子当储君？都不属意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他们可是皇上最出色的两个儿子，权势最是惑人，掌权者怎会甘心放权？他放任皇子争斗，不过是为坐收渔利。郡主至今仍觉如梦，陛下竟直接将您改许二皇子。你觉得诧异，我也同样诧异。这婚约说换就换，圣恩当真莫测。从前我想不明白的是，在北苑那夜和那场大雨之后，终于拨开云雾看清了，什么圣宠，什么旧情，真相不过是残酷无情又冷血的算计。我将圣旨看了无数遍，字句丝毫未改，这般冠冕堂皇的溢美之词，何尝不是权术伪装？我还是那个我，可只要名字一变，我便从太子的未婚妻成了二皇子的战利品。在皇上眼里，我赵唯一不过是个可以随手转动的物件。郡主，内务府送来上好布料，二皇子为救您负伤，不妨亲手缝制鞋袜，聊表心意。拿走吧，我已经很久不动这些针线活了。可毕竟是要成婚了，有那个绣花魔手的时间，我多练几趟剑，多打几遍拳，岂不更有用？更何况我不爱他，既然没有情分，我何必费那个心思去给他做什么鞋袜？我又不欠他的。郡主，二皇子君望殿下差人来报，说他伤处诊痛，希望郡主能去府上探望。不去，归一，去库房挑几样名贵的药材送过去，就说我身子也未大好，不便出门。是。另外，东宫那边也派了人，说是太子殿下旧伤发作，想见你一面。无法炮制，让他滚！外面现在说您什么的都有，话听着实在难听。我怎会不知旁人的恶意？人人挖苦我不知廉耻，落魄失身后，转头便攀附上二皇子，个个眼红我爬出死郡，当面假意端庄清高，这般心口不一，何其可笑！郡主气色极佳，坊间流言竟未能伤你分毫，让贺姑娘失望了。郡主倒是看得通透，太子妃大驾光临，有何贵干？我还不是太子妃，早晚的事儿，正值以下，贺姑娘又何必自谦？太子妃，赵唯一，你觉得我这个太子妃在京城那些世家眼里，难道不是个天大的笑话吗？确实是个笑话。我今天来是受人所托，太子想见你一面，若是你不肯去东宫，他希望你能去探望他。见我？探望他，简直是痴心妄想。贺姑娘，烦请转告那位殿下，恕难从命。郡主既然发了话，那我也算交了差。至于你去不去，对我来说都无所谓，我只负责带话。告辞。不送。现在你是贺姑娘，我是程怡郡主，今日不必相送。可待你成为东头主母，我便要宫门躬身相迎。这般处境实在令人厌恶。何人胆敢夜闯赵府？是我，别动手！唯一，是我，君望，你快让他们把刀撤了。二皇子半夜不走正门，倒学起那些梁上君子了。是。进屋说吧。堂堂皇子站在院子里成何体统？深更半夜，二皇子不在皇子府养伤，怎么跑我这儿来了？你不进宫探望我，我只能自己送上门给你探望了。坐。坐不了，屁股疼。这2日我都是趴着睡的，真是苦恼极了。你又何必去触太子的眉头？何必？难道太子当众打我，我就该像个丧家犬一样受着？同为皇子，我为庶，他为敌，以后他是皇帝，我可能连活着的机会都没有。他对我喜爱的姑娘视若尘埃，想算计就算计，想放弃就放弃。殿下说的这位喜爱的姑娘，是指我吗？够了，这些虚头巴脑的情话我不听，我就问你一句。北苑那一晚，那个趁乱闯进我房里毁我清白的人，是不是你？
那晚，我确实在北院，可我不是你对不对？可你一定知道那个人是谁。君望，你清醒一点。我已非完璧之身，这京城人人皆知我赵唯一是个残花败柳，我不值得你冒这个险，更不值得你费这份心。唯一，你不要妄自菲薄，你值得世上最好的东西，最真挚的爱。是吗？我当真值得吗？君望，世上真有男子能全然不在意女子清白？那个畜生，别问他是谁。唯一，你不需要知道他是谁，你只需要知道我已将他千刀万剐，以前刀我亲自动手，一刀未少，万剐一人。我已将他挫骨扬灰，我只恨那日我去迟了，让你受到伤害。殿下辛苦了，杀人诛心，您确实做得绝。郡主，二皇子昨夜言语摄人，模样却分外真切，分明将您放在心上。他的话信半分，一防半分。归依，我若是无依孤女，定会被他的赤诚之言打动。可偏偏我什么都有，我有权势家财，唯独清白是软肋。他假意深情，收服的从来不止我，更是整个赵家。知意欠长一智，往后此生绝不轻易掏心，付予深情。郡主，贵妃娘娘等候多时了，您如今身份贵重，可得好生伺候着。归依，贵妃若发难，你只管跪地，切莫替我出头。皇后昔日折辱犹在眼前，贵妃久居后宫高位，手段只会更为阴狠。臣女赵唯宇见过贵妃娘娘。程姨，快起来，快让本宫瞧瞧，这些日子真是委屈你了。以后和陈木好好过日子。程姨，你知道陈木是他的字吗？也不知道这孩子怎么想的，定要取个这样的字。陈木还未到籍贯的年纪呢，先把字取了，等你们成婚后劝劝他，有些事儿私下怎么都成，取字这种大事还得听他父皇的。娘娘放心，臣女记下了。能在这后宫诞下皇子并稳坐贵妃之位，真的会有纯善之辈吗？未籍贯便取字陈，这谐音里藏着什么心思？那木字又在木谁？郡主，听说今儿个东宫那边热闹非凡，太子和贺姑娘大婚，半个京城的红绸都挂满了。热闹就热闹吧，关我什么事？可外头都在传，我自己也要嫁人，有忙不完的事情，处理不完的庶务，还要筹备自己的嫁妆，不能太多被人羡慕嫉妒，不能太少遭人看轻。来了吗？看到父亲和大哥的帅旗了吗？郡主，快看，那是赵家军的玄甲，是将军和统领回来了。父亲！苗苗，莫哭，父亲回来了，你受的委屈，父亲已为你讨回来。好。这一边是替我赵家百年忠烈打你个背信弃义，那一边是替我女儿打你个禽兽不如。唯姨，当初都是误会，我们也是被那些流言蜚语蒙蔽了。误会？断帕的时候你们可不是这么说的。咱们这么多年的姐妹情分，你就别计较了。趋炎附势，虚伪不堪。昔日怕受我牵连，如今又登门求娥，你们不配深交，更不配入我赵府。归依，送客。父亲，这排场实在大得惊人了。这10里红妆若真抬出去，全京城的眼睛怕是都要盯在女儿身上。老子就是要让全京城的人都睁大狗眼看清楚，你是我赵震天的女儿，有我们在，谁也别想看清了你。你甭管这些琐碎，只需安下心来，安心待嫁便是。郡主，您的姑奶奶李夫人自后门私闯府中，此刻跪于厅堂痛哭，苦苦求见将军。大哥，我真的知错了，我当时真的是猪油蒙了心，被鬼迷了心窍，才做出那种恶事。求您看在死去爹娘的份上，饶了妹妹这一次吧。当年祖父母临走前曾拉着我的手，叮嘱我要护你一世。我还记得你出嫁那天，我亲自背你出门。记得，我都记得。大哥，你最疼我了。若是姐妹间争点金银珠宝，父母疼爱，拌嘴呼宴都是小事。大哥，可你们却狠心决意的害唯宜，
那个时候你们怎么不顾念亲情？权势真那么重要？一个男人真那么重要？能让你们把血脉至亲都弃之不顾？我糊涂，我真的糊涂了。你走吧，以后莫要再来了。我们的兄妹之情彻底断了。我原以为父亲会顾念血缘心软，终究是我多虑。若无杀伐决断，他又怎可统帅三军，威震边疆？走吧，再多宽慰都只会徒增伤痛，倒不如让他一人默然消化苦楚。郡主莫要忧心，二皇子极看重这门亲事，聘礼迎亲诸事皆亲自敌办，从不假手于人。君望这人心思深沉，他越是事必躬亲，我就越是觉得这京城的风浪恐怕才刚刚开始。到了王府，别委屈了自己，跟王爷好好过日子。我就这一个妹妹，你不可欺负她，更不可负她，否则我定不饶你。大哥放心，我君望今日对天立誓，此生视唯一为掌中宝心中肉，绝不让她受半点委屈。真是肉麻，听得我这浑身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郡主，方才外头乱糟糟的，奴婢听说太子殿下竟然也带着重礼过来了。这种人说他做什么，平添晦气。郡主，方才太子在外头那副失魂落魄的样子，真不知演给谁看。如今我是一点不想跟这种人沾上一丝半点关系。是，奴婢失言，王妃娘娘所言极是。王妃娘娘，这是王爷吩咐奴婢给您准备的吃食，您先垫垫肚子。倒是没想到，他这种日理万机的人，连这些琐碎小事都能交代得这般仔细。君望确实是有心了，清白没了，尽管不是我的错，可终究是被玷污了。君望他当真能如他所说的那般不在意吗？微仪，你回来了。夜深了，微仪，我们安歇吧。怎么，昨夜本王是折腾的狠了些，让王妃今日连这区区百级台阶都走不通了？你还有脸说？若不是你在内事上不知节制，本宫何至于在进宫请安的路上如此狼狈？瞧，上头那位正盯着咱们呢，那眼神像是恨不得生吞活剥了你我。怕他做什么？如今我可是他名正言顺的弟媳。见过太子殿下。程姨，以后在这宫里，你得改口叫本宫一声母妃了。臣妾见过母妃。瞧你这孩子，脸色虽红润，却掩不住倦意。沉默这孩子性子野，不知轻重，定是让你累坏了。好了，本宫也不留你们，回去好好休息，以后多进宫来陪陪我。谢母妃体恤，臣妾定常来承欢心下。你打听清楚了，这王府后院当真一个同房侍妾也没有。回王妃，奴婢查遍了名册，王爷身边伺候的清一色是男子，连内院这些婆婆也个个恭敬谦卑，行事极有分寸，半点狐媚气儿也没见着。那几个呢？我瞧着步履轻盈，气息沉稳，不像是寻常丫鬟。王爷心疼您，特意为您挑选人手，他们个个身怀绝技，武戏出众，两人精通医术，本领远在我之上。精通医术，身怀武艺，君望这心思当真缜密的让人胆寒。绵绵，我看君望这些日子表现得滴水不漏，甚至好的有些过了头。他越是如此，你越是要保持冷静。大哥放心，我心里明白，这京城权力的中心哪有白来的深情？你记着，若他这满腔深情只是一场精心排演的戏，你切不可深陷其中，更不能在这场戏里丢了心不可自拔。大哥放心，我明白。微仪，今日回门，岳父和大哥可还满意？若有不足，你尽管告诉我。王爷做得极好，我父亲很高兴，虽心中仍有百般防备，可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婚后的生活确实比我预期的还要顺利舒心。郡主，东宫那边出大事了，李威廉早产生了个男孩，可那孩子才落地哭了2声就断了。早产？
这日子可还没到，李威廉在东宫当众发狂，指责贺姑娘谋害庶子，还拿出了所谓下毒的证物。太子妃行事狠绝，不惜撞柱自残以证清白。撞柱可不是吗？人虽然救回来了，可大夫一诊脉，竟诊出了喜脉。这下好了，贺姑娘肚子里怀的可是太子的嫡子。贺之灵心思聪慧，就算他暗中动手又何妨？嫡庶有别，无人会因庶子之死追责身怀嫡嗣的正妃。李威廉这一战不仅输了孩子，更是输掉了一切。郡主，贺之灵，太子妃中毒吐血了，孩子没保住，人也快没命了。李威廉动的手，是他自己在大殿上全招了，他在那笑得跟疯子似的，指着太子的鼻子痛骂：“你这无情小人，当初为构陷赵唯一，刻意哄骗，假意情深，从头到尾只将赵家当做棋子。”闭嘴！赵唯一成王妃，贺之灵为太子妃，唯独我被你利用后随手抛弃。你借我毁了他，如今我无用，便想将我彻底抹杀。我没孩子，贺之灵也休想有。我要让你这一辈子都断子绝孙。送他上路。王妃，姑母李夫人死守掌柜不起，执意求见，恳请您救下李威廉。让他走吧，不见。可他在那儿又哭又闹，引了好多百姓围观。见什么见？早就老死不相往来的交情，如今提他做什么？更何况李威廉在东宫闹出这种人命官司，现在谁碰谁倒霉。我是吃饱了撑的，才去沾得满身晦气。赵唯一，你个没良心的丧门星！你眼睁睁看着你表妹死，你就不怕遭天打雷劈吗？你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！皇上，太子殿下后宅不宁，宠妾灭妻，导致嫡嗣丧命，如此修身不齐，何以齐家治国？行了。东宫那些糟心事，朕已责备过。太子，你回去闭门思过，此事休要再提。臣要参太子私练兵器，暗中屯兵，甚至私制龙袍，证据确凿，请皇上明察。父皇，儿臣冤枉，这是栽赃，这是赤裸裸的陷害。老四，是你安排的人对不对？你想让姑死？大哥，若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唯一，你真该看看太子今日在大殿上的脸色。老四抛出私练兵器和龙袍的重罪，太子气得差点当场杀人。等他们狗咬狗，我就能坐收渔翁之利。我那好父皇怕是做梦都没想到，我会摆他一道。你觉得你真摆了皇上一道？你这是何意？如今局势尽在我手，难道还有变数？父亲兵权上交之后，边疆兵权落到谁手里，你知晓吗？接手的人履历干净，也非太子或老四的党羽，有什么问题？哼，掌握兵权的人是三皇子的远房表舅。老三，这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？你们是不是都以为皇上让你和太子互相残杀是为了四皇子？三皇子不争不抢，可你看他平时交往的人是谁？各地来京城赶考的学子。你是说他在暗中收拢未来的文臣根基，而父皇竟然在帮他收拢？皇上这一手瞒天过海，玩得比你们任何人都高明。若不是我父亲在边疆根基深厚，恐怕这辈子都查不到三皇子头上。王爷，如今你我已是一条船上的人，我可不希望这大船还没靠岸，就先被人从底下凿穿了。可恨！我步步筹谋，反倒被老三的伪善模样蒙蔽。父皇借刀杀人，算计得天衣无缝。眼下不宜动怒，夺位一旦落败，我与孩子皆会陪葬。我不惧生死，绝不容孩儿沦为权谋祭品。你放心，这大船翻不了。本王现在就去找幕僚。既然老三想到那只黄雀，本王就先断了他的后路。让那边的人动起来，王爷有他的局，我也有我必须要做的事。我以为依着你的性子，绝不会招待我这种人。太子妃亲自上门，我作为弟妹，怎敢将您拒之门外？很快就不是了。这太子妃的头衔，本就是一道催命符。曾经咱们一个是文官嫡女，一个是武将千金，互相看不顺眼了10几年。可我一直都知道，你贺之灵是有本事的人，断不该把自己弄成这副鬼样子。有本事又如何？终究是算不过人心，保不住自己的骨肉。赵唯一，你比我幸运，即便不是清白身，二豪子待你如珠似宝，贵妃娘娘对你也温厚宽和，后宅干净，又怀了身孕，傅寿也能帮你。想说什么？我真羡慕你，
滚！你当我是傻子？你们夫妻真是绝配，一个卑鄙，一个无耻，亏你还是相府嫡女，竟做起勾栏枉法勾当。赵唯仪，你放肆！早年你鬼鬼祟祟做的恶事我就不说了，忘不了我，就太子这禽兽不如的玩意儿，说起他我都晦气。你说我为什么不跟你交往？因为我瞧不上你这种当了婊子还要立牌坊的贱人。贺之灵，收起你那副悲秋悯人的嘴脸。太子自己掉进了泥潭过不好，如今就想让我也过不好。我只是实话实说。实话，但凡我赵唯仪今日没长脑子，任由你在这儿挑拨离间，这些话传进王爷耳朵里，他会怎么想？是跟我闹个天翻地覆，还是与我生分离心？你想多了。我是不是想多了？你心里清楚。我要是再蠢一点，信了你的鬼话，去跟太子旧情复燃，或是为了太子去害王爷，这京城的局怕是就被你们搅浑了吧？你们这两个人真是从骨子里透出来的恶心。来人，送客！这王府的大门往后不许这脏东西再踏进来半步。这狗东西还没死呢，就跟那癞蛤蟆似的，不咬人尽恶人。不，他连癞蛤蟆都算不上，癞蛤蟆可不会害人。你笑什么？本王是在替你生气。我笑王爷你呀，成亲前你端着那副冷脸，让人觉得高不可攀，深不可测。如今成亲久了，怎么瞧着倒像个护短的憨憨。对着别人自然要冷脸，对着自家人自然是有一说一。跟这种人气什么？我反正狠狠骂了他，那些话也很难听，足够他回去怄死了。骄傲了10几年，被我这么骂，怕是以后无颜再面对我。唯仪，往后要是那贺之琳再敢上门胡言乱语，使劲骂他，别给他留脸。你可别生气上火，好好养胎，平平安安生个漂漂亮亮的宝宝。漂亮宝宝，君望，你堂堂一个冷面王爷，什么时候学会这种腻歪的叠词了？对着你和孩子要什么威严？大局已定，大皇子结局远超预想的凄惨，私屯兵马，私造兵器，僭越龙袍也被搜出，罪证确凿，他连辩解的机会都没有。皇上定是气疯了。父皇在朝堂上当众震怒，拍碎了玉器，现已下旨正式废除太子位，贬为庶人，发配去守皇陵，永世不得回京。唯仪，你说这皇家深宫里真的就一点真情都没有吗？怎么没有？母妃对你的亲情不就是真真切切的吗？母妃那是为了我。正因为是为了你，她纵使并非真心待我，却为你的前程与后宅安稳一直宽和待我，这份爱屋及乌是深宫之中难得的真情。那你呢？唯仪，你爱我吗？爱。君望，这个问题真的很要命，因为怎么回答似乎都是错。为何？你想要的是那种飞蛾扑火的炙热，还是相守一生的承诺？我只想要你的心。什么是爱？是携手与共，还是相濡以沫，相敬如宾？你待我好，我知道，也记在心里。至于爱，唯仪，别说了，我懂了。没关系，我可以等，等你心甘情愿。君望，你听好，我现在就很心甘情愿跟你一起过日子。当真？没有糟糕的后宅，也没有妻妾之争，我们有尽往一处使，有共同的目标，还有一个共同的孩子。只要你肯留在我身边，这就够了。至于你对我到底是有真情，还是单纯的政治利诱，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在这吃人的京城，生存远比情爱重要。老四栽了！他在陷害废太子时的安杂手段，那些全被人揭了底，如今在大殿上闹得不可收拾。老三那个伪君子，竟然还想顺手把脏水往本王身上泼。杏儿，你听我劝告，提前查清老三的阴谋，清理干净所有隐患，否则你定会一同被圣上追责问罪。你现在要做的不是在这里气愤，而是趁机去拉拢那些投靠四皇子的大臣。你说的对。
咱们只要设计让皇上开始怀疑他，甚至厌弃他。父皇和老三真是好算计。够了，王爷，你现在要做的是在这拍桌子生闷气吗？那你的意思是？咱们只要设计让皇上开始怀疑他，甚至厌弃他，那才是真正的致命一击。好，本王倒要看看他那个伪君子能在父皇面前装多久。三皇子，这王府内宅，不知殿下是如何避开守卫进来的？二嫂不必紧张，本王今日来，只是想解开二嫂心中一个长久的疙瘩。有话直说，本王妃没工夫陪你打哑谜。二嫂，难道就一直没有好奇过，北院那一夜与你共处良宵的人究竟是谁吗？那夜的二嫂可真是好生热情，至今让本王魂牵梦绕。只可惜了那个孩子，若是还在，按辈分说，那可是本王的长子呢。竟然是你！原来那夜的男人是你！我明白了，皇上糊弄太子，说赵家功高震主不能留，让那个蠢货设局毁我清白，好趁机退婚。可太子万万没想到，他只是你手里的一枚棋子。你借他的手下药，自己却坐收渔翁之利，顺便再把脏水泼给二皇子。看破了又怎样？你现在的清白，你的名声，全在本王的一念之间。三皇子，你原本藏得很好，我还没腾出手来算计你，可你今日竟然自己跳出来找死。你就不怕我把那夜的事宣扬出去？那你去宣扬吧，弄得尽人皆知。君王嫌弃我，我就一根白绫吊死在三皇子府前。他若是不弃，我们一定会联手毁掉你最在意的一切，并弄死你。父亲，我有要事与您商议。都散了。苗苗，进书房说。是。你说，你想怎么做？他三皇子不是仗着有个表叔在边疆带兵吗？咱们先弄死他那个表叔，断了他的兵权之路，换上咱们自己的人。好，为父全力支持你。边疆那些老部下还没死绝呢。再往三皇子府多安插几个暗桩，我要盯着他，像盯着猎物一样盯着他，直到时机成熟。文怡，你撑住！喂，使劲啊！已经一天一夜了。生了，终于生下了我和君王的长子。王爷，孩子平安降生了，有些一直烂在我心里的脏事，也该摊开了。文怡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北院那一夜，那个玷污我的畜生是三皇子，他前几日亲自找上我，用那件事威胁我。这白绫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今日我只想问王爷一句话：你是要我这一条命，还是要我赵家背后的100万兵权？文怡，是我的错。是我那晚没能早一些赶到，没能在第一时间带你离开那个是非之地。我是个胆小鬼，我怕你嫌我趁虚而入，就没敢早些告诉你。我心晕。你当真不嫌我？老三那个狗东西，我自会让他付出千百倍的代价。你别胡思乱想过，我不在意，就是真的不在意。好好坐月子，好好养身体。文怡，昨晚宫里发生了一桩惊天动地的大事，怪不得今日这些宾客个个跟吞了苍蝇似的。这桩大事可是专门为你准备的满月贺礼。王爷，刚才席上那些大臣看我的眼神躲躲闪闪，像见了鬼似的。到底宫里出了什么了不得的大事？哼，老三那个一直自诩清高的生母珍妃，昨晚被人在寝宫抓了个现情，与侍卫有染，秽乱后宫。现在父皇已经开始怀疑老三到底是不是他的亲生骨肉。好一个血脉存疑，这以眼还眼，以牙还牙的手段，真棒极了！你觉得这里够重吗？珍妃已打入冷宫，老三也被禁闭在府中，这辈子都别想踏出大门一步了。而且父皇的身子早就不行了。郡主，
不好了！三皇府传来消息，三皇子在府内自缢了。自缢？他那种满心痊愈的人，怎会轻易寻死？除非有人送了他一条不得不用的白绫，咎由自取。那条白绫，想必就是那日我放在你面前的那一条吧。不过这份满月礼，我很喜欢。朕妃娘娘跳井了！老儿媳妇儿，你过来，去吧。晨曦给父皇请安。好得很，你们赵家真是好样的，真是好样！他们确实是好样的，谢父皇夸奖。我要是真如您所愿，在那晚寻了死，我父兄会如何？是忍了，还是叛变？你个不孝子，不孝子！皇上驾崩了！皇上万岁！娘娘，皇权稳固，朝臣屡屡奏请扩充后宫。按理说，太后娘娘也该劝您大度些，主动给皇上选妃了。我早在那晚之后就做好了准备。可你看他们母子，一个装聋，一个作哑，这几年从不跟我提选妃这茬。给母妃请安。只要有我的小孙孙在身边，你们这些讨人嫌的儿子儿媳妇，哪里凉快就给哀家往哪里去吧。走吧，去母后那儿用晚膳。今日大哥又进宫请辞了，我拒绝了。大哥已经提了好几次上交兵权，你当真拒绝？我告诉过大哥，赵家若反，边疆早就不姓君了。疑人不用，用人不疑。君王，有时候我都在想，你是不是真的爱我入骨？你觉得呢？去吧，他在里面等半天了。你确定不一起进去？本王，朕去见他做甚？看着他那副快死的鬼样子就晦气。魏姨，你终于敢来见我了，我还以为临死都见不到你了。罪臣求见，皇上恩准，本宫便来了。本宫？是啊，你现在是他的皇后了。魏姨，你还记不记得咱们小时候在那东宫的后花园，我亲手为你摘过那一枝海棠花？那时候父兄远在边疆，从小一起长大，他确实庇护过我不少。你曾经爱过我吗？哪怕只有一点点。事到如今，提这些还有什么意义？曾经那点好，早在北苑那场算计里就被你亲手撕碎，消散殆尽了。魏姨，对不起，是对不起你，是我蠢，是我笨，是我信了先帝。他说赵家功高震主，百姓指赵家不知君王。我要是与你成亲，赵家定会挟天子以令诸侯，改朝换代，我才会那样对你。我错了。这些我早就猜到了，狡兔死走狗烹，自古帝王术不外如此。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你身为储君，竟然真的会相信那些挑拨，并对我这个救过你命的女人下那种毒手。魏姨，你看看我，你再看看我，我毁了，我真的毁了。看你这蠢货有什么意思？你这种人活着就是浪费粮食，死后你最好埋得深些，免得玷污了这片土地。缘起时是你朝我伸手，缘灭时是你将我推下深渊，你我之间早就两清了。怎么这么慢？咱们快回家吧。岳父派人的说要与你商议大舅哥的婚事呢。回宫吧，大哥的婚事确实是件大喜事。皇上，您这点想把我赶紧带离前任的小心思，当真以为能瞒得过谁？瞒不过又怎样？朕现在才是你的天，谁敢有异议？我们回家。大哥终于要成亲了，真好。赵家为国尽忠，朕自会体恤。只要有朕在一天，赵家便永远是这大梁的定海神针，谁也别想动。多谢君望，你对他们多有照顾，对我父兄更是礼遇有加，你真的很好。
难得听皇后夸朕一句好。曾经权斗带来的背叛、构陷与污名，皆是心头毒刺。如今仇敌覆灭，才彻底根除殆尽。如今咱们有儿有女，父兄皆在侧，唯一，你可还有什么遗憾？有儿有女，父兄安康，我知足了。那唯一，你现在爱我吗？你是我唯一的丈夫，是我孩子的父亲，我自然是爱你的。但你听好，如果你不是我唯一的丈夫，如果你像先帝那般是很多人的丈夫，很多孩子的父亲，那又如何？那我肯定不会爱你。你啊，真是一如既往的狠心。我是凉薄又理智的赵唯仪，一直都是如此。